随着唐门和血魔宗全员上场，正战右手猛地一挥，比赛正式开始。两边战队的阵型瞬间就变了。血魔宗这边，龙傲天冲到最前面，王彦峰和顾同在他两边，江一熙和陈宇稍微落后半步，组成一个三角阵型，全是进攻姿态。维娜公主在后面辅助，有龙傲天挡着，那是相当稳。唐门这边也迅速变阵，徐三石和贝贝冲在最前面，江楠楠闪到徐三石背后，潇潇和菜头在后面。王冬儿展开双翼，直接飞到空中，距离地面2米左右，保持空地一体的作战姿态。最让人意外的是霍雨浩，他没有第一时间发动，而是抬起右手，中指上的星光蓝宝石戒指一闪，一个巨大的金属球出现了，像个大刺猬，上面全是炮管，下面还有8条金属腿，稳稳地站在地上。霍雨浩轻轻一拍地面，一道白光闪过，他借力跳起来，背后的小雪女把他推进了金属球里。主席台上好几个人脸色都变了，尤其是太子徐天然和明德堂主靳红尘。徐天然气得咬牙切齿，靳红尘这是怎么回事？全地形字走炮台是明德堂的核心机密，还在保密阶段，现在居然出现在比赛台上，徐天然当然很生气，靳红尘也吓了一跳，这不可能。霍雨浩虽然在我们学院待过，但我们一直防着他，他不可能知道这些核心知识的。这事儿可能和叛逃的首席研究员宣子文有关，只有他知道全地形字走炮台的具体数据。比赛台上，血魔宗的人也被霍雨浩的全地形字走炮台吓到了。维娜公主眼睛一亮，她觉得这种东西要是用在战场上，威力肯定惊人。天魂帝国要是能有这种武器就好了。霍雨浩进入全地形字走炮台后，这大金属球就动了，8条金属腿伸展开来，把炮台托起。这可是霍雨浩和宣子文亲自改装过的，比量产版的强多了。里面还有6个7级密封奶瓶，储存的魂力足够霍雨浩用很久，他也不用担心魂力耗尽。全地形字走炮台的32根短炮管最先发动，32团橘红色光球冲天而起，朝着对手飞去。紧接着，炮台的金属腿律动起来，追向唐门的伙伴们。双方眼看就要在比赛台中央撞上，霍雨浩的32枚炮弹却先落了下来。龙傲天双手一挥，白赤色气浪扫向炮弹。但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这些炮弹突然停顿了一下，然后一片刺眼的强光爆发出来。原来这些炮弹全是闪光弹，根本不是用来攻击的。唐门6人早就知道，转身用后背抵御强光，而血魔宗的人却猝不及防，眼前一片白茫茫，3个人都惊呼出声。闪光弹的强光持续时间不长，唐门6人闭着眼睛转身冲向对手。霍雨浩的全地形字走炮台被金属腿推到3米高的位置，所有炮管瞄准前方，上百根魂导射线疯狂倾泻而出。徐三石和贝贝冲向龙傲天，江楠楠也跟在后面，目标就是龙傲天。龙傲天太强了，必须先解决他。霍雨浩和菜头一起压制其他对手，给伙伴们制造机会。潇潇的3声镇魂鼎也出来了，正好把龙傲天隔绝开来。王多儿则飞到空中，绕到血魔宗后面，目标是维纳。唐门的爆发毫无预兆，但所有人都配合得天衣无缝，瞬间抢占了先机。全地形字走炮台的攻击力极强，不亚于一名魂地级强者。上百道魂导射线压制下，血魔宗的人必须全力应对。王彦峰抵挡着魂导射线的冲击，坚持了3秒后，不得不释放出本体武魂2次觉醒。和菜头也释放出10几种魂导器，配合霍雨浩压制对手。潇潇的3声镇魂鼎把龙傲天彻底隔绝开来。台下的观众也被强光晃到了，比赛台上却已经响起了一连串的碰撞声。突然3声巨响，贝贝、徐三石和江楠楠都被震飞了出去，而龙傲天却稳稳地站在原地，一转身，白赤色的双臂就抡向了潇潇。唐门众人心里都冒出一个疑问，龙傲天的眼睛还闭着，明显是被闪光弹晃到了，可他怎么突然就爆发了？贝贝、徐三石和江楠楠围攻他，结果却被他连续震飞3次，他的攻击位置精准的吓人，速度也快得不可思议，就算是霍雨浩的精神探测提醒，他们还是慢了一拍。唐门众人心里一惊，难道龙傲天的天人合一战绩连这种混乱的战场都不受影响？太可怕了！潇潇面对龙傲天的突然反击没有退缩，他知道后面就是本体宗的其他人正在被霍雨浩和菜头压制，如果自己后退，不但会挡住霍雨浩他们的火力，还会让自己陷入更危险的境地。于是潇潇的3尊3声镇魂鼎突然向内一合，一股威严的气息瞬间爆发，3鼎合一，发出轰然巨响，重重落地，硬生生挡住了龙傲天的攻击。大鼎嗡嗡作响，但一股黑光冲天而起，潇潇整个人已经没入其中，他的第4魂环光芒闪耀，这就是国之重器鼎至尊的力量。这一击不仅有3声镇魂鼎本身的威能，还借助了冥冥中的国之气运，就算是强大的龙傲天在气势上也被瞬间压制，而他的天人合一战绩本来就依赖气势，再加上刚才连续震退3人后魂力有所减弱，居然被潇潇直接挡住了。而且潇潇入鼎至尊后气势瞬间飙升，大鼎之上渐渐形成了一个漆黑的漩涡。接着
三声巨响，三圈黑色光晕从三声镇魂鼎为中心向外冲击。本体宗的其他强者刚刚挡住霍雨浩和何菜头的攻击冲过来，就被这强烈的冲击力震得飞起。国之重器，鼎至尊，鼎之震荡，三技合一的威力。潇潇凭借这一击为伙伴们争取了宝贵的时间。与此同时，王多儿也到位了，他从天而降，翅膀带着蓝金色光晕直奔维纳公主而去。维纳公主似乎早有准备，脚尖点地，身体前飘，同时回头看了王多儿一眼。王多儿看到的是一双灿银色的眼眸，维纳脑后还升起一圈银色光轮，周围的一切瞬间变得扭曲不真实，强烈的眩晕感冲入王多儿的大脑。这是什么能力？但就在这一刻，霍雨浩的精神干扰援助到了，王多儿瞬间清醒过来，而维纳公主也借助这短暂的时间冲入了伙伴们的保护群中。这一切发生的很快，霍雨浩作为主控魂师也看清楚了事情的真相。原来龙傲天之所以能未卜先知般击退徐33人，是因为维纳公主。她不仅是治疗系战魂师，还是控制系战魂师，她的能力是精神，她的第二武魂是大脑。大脑作为人类最重要的身体组成部分，成为武魂后，能力必然是精神属性的。维纳公主用强大的精神力帮助了龙傲天，但看起来她只能帮助一个人，无法像霍雨浩那样同时辅助多人。霍雨浩瞬间明白了这些，但此时唐门的阵型却不太有利。贝贝、徐30和江楠楠正在重新冲向前，潇潇却被困在敌阵中，王东儿在对手后方，两人被分割开来，对手有机会逐个击破。关键时刻，徐30身上第六魂环光芒大放，玄武之玉再次出现，黑色光晕席卷全场，本体宗6人瞬间进入窒息状态。与此同时，霍雨浩的全地形子走炮台释放出苍白的光芒，群体虚弱效果出现，延缓了对手的行动。王多儿背后光芒大放，飞行魂导器启动，他一边后退，一边释放出3个6芒星阵和蝶神之光，为潇潇提供支援。本体宗的顾童突然回身，眼中射出2道白光，他的4个魂环同时亮起，背后出现银白色眼眸，又是一位白银级2次觉醒强者。王东儿面对这强横一击，俏脸微微变色，第5魂环亮起，光神附体，黄金之火腾起，与对方硬碰，结果光芒四溢，王多儿被震飞，飞行魂导器熄灭，魂力似乎被封禁。幸好玄武之玉及时完成，王东儿在领域内消失，这才安全。另一边，龙傲天在玄武之玉中试图施展天地变，却被徐30用玄武盾挡住。贝贝冲到潇潇身边，两人汇合，和菜头用雷霆重炮支援，暂时挡住了对手的攻势。本体宗的陈宇背后张开翅膀，腾空而起，强行冲出玄武之玉，与王东儿硬碰。陈宇也是魂帝级别，两人赤翼对赤翼，碰撞激烈。显然，陈宇也是在维纳的帮助下找到王东儿的位置。王东儿且战且退，朝着霍雨浩的方向退去。江一希和江楠楠则站在一处，两人都是魂王级别，打得难分难解。比赛进行到这个阶段，双方似乎都失去了配合，因为彼此的能力太强，很多时候根本没办法完成配合，反而在尽可能打断对方的配合。贝贝和潇潇同时冲向顾童和王艳峰，展开2对2的战斗，但双方实力相当，谁也没有占到上风。天空中，和菜头的恐惧之眼凝聚强光，给本体宗众人带来巨大压力。然而，在几处交锋中，唐门似乎逐渐处于劣势，连裁判正战也难以判断哪一方更有优势。关键时刻，徐30在与龙傲天的对决中受伤，喷出一口鲜血，身体倒飞而出。尽管有霍雨浩的精神探测辅助，但面对龙傲天的强大，徐30终究还是败下阵来。龙傲天虽然也受到阎王铁的创伤，实力大不如前，但他依然选择继续战斗，目标直指和菜头，因为他是场内唯一的纯粹魂导师。龙傲天冲向和菜头，施展狂神斩。然而和菜头却毫不慌乱，他叼起一根淡金色雪茄，点燃后吸了一口，身上亮起白色光照，随后释放出第5魂技无敌护罩金雪茄，成功抵挡住龙傲天的攻击。紧接着，和菜头胸口的炮口打开，射出一道7级束缚之光，瞬间将龙傲天束缚住。这一幕让裁判正战震惊不已，因为束缚之光是日月帝国独有的高阶魂导器，唐门居然也能使用，这意味着他们的实力远超预期。和菜头的束缚之光一出，整个战局瞬间改变，唐门众人开始集体爆发。霍雨浩从全地形子走炮台中弹射而出，被徐30接住后发动玄冥置换，与王东儿交换位置。王东儿释放光明女神蝶武魂，与霍雨浩的蓝、紫、金3色光芒交织，形成一个巨大的光团，砸向龙傲天。维纳公主见状，试图救援龙傲天，然而唐门的爆发远不止于此。徐30用玄武盾镇困住陈宇，贝贝化身为黄金龙，用强大的金色闪电和黄金龙手击退王艳峰和顾童的攻击。潇潇的3声镇魂鼎配合贝贝，将2名本体宗强者牢牢困住。江楠楠也爆发，用瞬间移动和无敌金身将江一希锁住，使其无法动弹。和菜头的魂导器光芒如狂风暴雨般倾泻向维纳，
逼迫他不得不开启无敌护照，独自面对唐门的强大攻势。短短几秒内，原本势均力敌的局面被彻底打破，本体宗强者们被完全压制。维纳心中震惊不已，他无法相信史莱克七怪在没有任何交流的情况下，竟能在瞬间达成如此默契的爆发。每个人选择不同的目标，衔接毫无破绽。史莱克七怪的核心竞争力并非贝贝的黄金圣龙，徐三石的玄武之玉，也不是霍雨浩和王多儿的武魂融合技，而是他们那看不见摸不到的精神探测共享。这种默契让他们敢于在团战中挑战更强的对手。霍雨浩和王多儿的蓝、紫、金三色光团落地后，化为一只巨大的灵眸，释放出恐怖的三色光芒，瞬间将龙傲天和江一熙吞噬。这是他们的第一个武魂融合技，璀璨中的凋零，黄金之路。龙傲天虽强，但在霍雨浩和王多儿的联手下，最终化为一座金色雕塑，被黄金之路的强大力量所压制。维纳见状，惊恐的尖叫出龙傲天出局，试图提醒裁判正战。然而正战的救援慢了一步，维纳不得不发动自己的第四魂技女妖之嚎，试图挽救龙傲天。这强大的精神与声音双重魂技瞬间波及所有人，但对天地之锤毫无作用。霍雨浩作为精神控制系魂师，与王东儿联手，精神力强大无比，根本不受影响。龙傲天在天地之锤的攻击下，感受到了极致之冰的寒冷和黄金之路的腐蚀，心中一片绝望。他意识到一切都完了。随着一声巨响，天地之锤的爆炸性力量瞬间将周围20米范围吞噬成一片冰雪世界。维纳发出惨叫，泪水夺眶而出，因为龙傲天不仅是本体宗年轻一代的第一人，更是他深爱的男友和未婚夫。然而维纳的泪水刚流出，就看到龙傲天并没有被天地之锤砸中，只是被震飞，身上的金色逐渐消散。霍雨浩和王东儿分开，霍雨浩回到全地形字走炮台，而王东儿则用六芒星阵将江一熙卷起，发动蝶神斩。龙傲天没有死，这让维纳意识到唐门手下留情了。龙傲天落地后全身颤抖，眼神中充满了不敢置信。他意识到自己还活着，生命是如此美好，一切还有希望。他呆呆地站在那里，直到正战出现，宣布他出局。龙傲天向霍雨浩点头致意后转身离开。龙傲天的失败对本体宗众人是沉重打击，维纳情绪波动极大，战斗失去悬念。江一熙面对蝶神斩毫无还手之力，直接出局。接下来唐门7人对本体宗4人，霍雨浩虽然失去战斗力，但全地形字走炮台仍在。恐惧之眼选中维纳，他虽挡住攻击，但也受伤。在霍雨浩的精神探测共享指挥下，唐门6人最终用5分钟压倒对手，艰难获胜。比赛结束，唐门战胜血魔宗，挺进4强，但唐门也付出惨重代价。霍雨浩透支，徐三石、江楠楠、潇潇、贝贝受伤，只有王东儿和菜头相对完好，但魂力也消耗不少。这一战，唐门赢在霍雨浩的战术安排上，他从个人淘汰赛到团战，一直牵着血魔宗的鼻子走。史莱克7怪欢呼雀跃，庆祝胜利。霍雨浩则由王东儿从全地形字走炮台中接出。4强决出分别是史莱克学院、天龙门、圣灵宗和唐门，其中史莱克学院占据2席。维纳和龙傲天来到唐门众人面前，维纳真诚感谢唐门的手下留情，龙傲天也承认自己败了，表示会努力弥补不足。霍雨浩和龙傲天握手言和，惺惺相惜。维纳和贝贝也低声交流了几句，随后双方告辞。这场比赛赢得了观众热烈的掌声。尽管唐门和血魔宗不属于日月帝国，但观众们尊重强者，为他们的表现喝彩。太子徐天然在比赛结束后没有立刻离开，而是和橘子一起反思。他意识到日月帝国在年轻一代的培养上落后了，史莱克学院和本体宗的强大不容小觑。他决心改变过去的自大，努力提升日月帝国的实力。橘子表示愿意为徐天然征战沙场，战死无悔。徐天然则希望未来能和他共享尊荣，认为他是他身边最重要的知心人之一。他们讨论了圣灵宗是否能击败唐门。徐天然认为无论谁夺冠，这些年轻一代的佼佼者最终只有臣服或死亡2个选择。橘子心中微微一颤，贝齿轻咬红唇，眼中流露出若有所思的神情。唐门众人回到酒店后，根本来不及总结比赛中的得失，便各自回房休息。今天的比赛，他们的目标基本达成，本体宗并非敌人。唐门在获得胜利的同时，也保全了双方的和气，并顺利进入4强。霍雨浩和王多儿相对而坐，运转浩东之力。霍雨浩的脸色已经恢复了一些红晕，不再那么苍白。今天他实在是累坏了，无论是魂力还是精神力，都消耗极大。龙傲天说的没错，本体宗强者们确实有些自以为是，配合上并没有发挥出最强的实力。即便如此，霍雨浩作为团队指挥者，也已经透支的厉害。在回酒店的路上，霍雨浩坐在轮椅上，回顾了整个比赛的过程，并对本体宗众人进行了评估。他发现，如果双方战术都不出大问题，唐门想要战胜本体宗，唯一的可能性就是他的身体能够恢复过来，只有那样，他的战斗力才能最大程度的发挥，和王东儿才能有更多的配合，战胜本体宗才有可能。
足足休息了近2个时辰，唐门众人才来到食堂吃饭。在食堂里，他们迎来了2位客人，2位公主殿下。饭后，贝贝、霍雨浩、维娜和徐九九4人坐在明月酒店顶层血魔宗的客厅中。今天2位公主所在的战队都输了，星罗国家学院输得很痛快，但也保全了自己。徐九九的脸色很正常，他在抽中圣灵宗的时候就已经预料到今天的结果了。2位公主殿下准备什么时候离开？贝贝主动微笑着问道。徐九九和维娜对视一眼，徐九九说：“我们不急，等大赛结束再走好了。如果明月酒店不继续招待我们，我们就在附近找一家酒店住。”哦，公主殿下看来不急于回去啊。贝贝微笑着说道。徐九九瞥了他一眼，对于这位唐门大师兄，他的印象也很深刻。他不仅相貌英俊，还始终带着一丝淡淡的微笑，儒雅清新，很容易给人好感。但在战斗中，他展现出的风格却和平时的外表截然不同，不但强悍，更是霸气十足。史莱克7怪中，正是他和徐三石撑起了正面。是啊，我们不着急，后面的半决赛和决赛一定会更加精彩。来都来了，总要看完比赛再走。徐九九笑眯眯地说。大部分输掉比赛的战队都直接选择离开了。大赛持续时间很长，不能继续参赛，明月酒店又不招待，想要在城里找个住的地方都找不到。当然，也有一些战队事先安排好行程，留下来继续看比赛的。但这些战队中，大部分都是日月帝国的本土战队，留下来也较为方便。而原属斗罗大陆3国的战队不选择留下来，也是因为他们本身对日月帝国都还是有些排斥的，不愿意多做停留，也怕日月帝国有所不利。徐九九说完自己要留下后，目光转向一旁的维娜，说：“维娜妹妹，你们血魔宗呢？什么时候走啊？”哦，不对，我应该称呼你们为本体宗才对吧？真没想到，妹妹竟然隐藏得那么深，不但是双生武魂，更是本体宗的天才高手呢。麻音级2次觉醒，真是厉害啊！维娜此时已经恢复了正常，依旧是一副十分温柔的模样，微微一笑，脸上梨涡浮现，宛如一朵清新可人的百合花。姐姐都不急着走，我们自然也就更不着急了。我们也等大赛结束后再走就是了。徐九九微笑道：“那好啊，我们走的时候倒是可以一起离开嘛，也算是有个伴了。”维娜点了点头，说：“那当然好。贝兄、宇浩，不如我们大家都约好，等本届大赛结束后就一起走吧，把你们那史莱克学院的人也都叫上，人多也热闹。”贝贝轻看着摇了摇头，说：“2位公主殿下，我们今天都很疲惫了，宇浩本来就不良于行，今天又消耗的那么大，咱们就别云山雾罩的了，有话直说吧。说完，我们也好回去休息，或者2位公主殿下也可以先商量好了，然后再找我们也行。”听贝贝如此直接地点出自己的言不由衷，徐九九脸色不变，维娜却是俏脸微红，但却依旧巧笑嫣然，似笑非笑地看向徐九九。2位公主彼此对视，但似乎谁都不愿意先开口。客厅内顿时变得一片静默。贝贝等待片刻后，轻叹一声，走到霍雨浩背后，推着他的轮椅就要离开。等一下，徐九九终究还是忍不住先开口了。和维娜比起来，他确实是底气不足啊。哪怕在处理事情的能力上，他自认在维娜之上，可人家背后有本体宗，也不知道这次本体宗强者来了多少，可谓底气十足。可自己呢？自己带来的人真的能够保证自己平安离去吗？贝贝双手按在黄金树轮椅后面的扶手上，目光投向徐九九。徐九九略微停顿了一下，才正色道：“好，我就不兜圈子了。本届大赛的情况你们都看到了，日月帝国越来越强势，而且根据我们的分析，在本届大赛后，他们必定有什么阴谋。具体是什么，现在还不知道。但以日月帝国加上圣灵教的实力，对我们任何一方都是巨大的威胁。一旦他们要对我们有所不利，那么就很难抵挡。这里毕竟是他们的地盘，因此，在离开的时候，我希望能带着我的人和你们一同离去。合则力强，分则力弱，大家在一起，相互也有个照应。”贝贝微微颔首，徐九九能这么说，已经较好的证明了他的诚意。这应该就是他的本来意思，或许还不完全，但也足以表达出他的担忧和态度。维娜点了点头，接口道：“我同意九九姐的说法，合则力强，分则力弱。现在对我们来说，日月帝国太平静了，平静的令我感到害怕。大赛结束后，我们大家一同离去，情况应该就会好得多。至少他们想要对付我们，就需要掂量掂量。”贝贝看他二女，摇了摇头，说：“2位公主殿下都能代表一个国家，而我们唐门却只是一个小小宗门，我们就不掺和了吧？”听了他这句话，徐九九和维娜都是吃了一惊。在他们看来，唐门是根本没有拒绝与他们同享理由的呀。可贝贝却就是这么直接的拒绝了。霍雨浩坐在轮椅上，依旧是一言不发，只是做一个耐心的倾听者。贝贝是唐门大师兄，也是唐门真正的主事者，只要有他在，霍雨浩都会自动收敛，一切由大师兄做主。这不仅是他对贝贝的尊敬，也是对贝贝的绝对信任。好了，2位公主殿下，时间不早了，我们就先走了。
咱们容后再续。说完，贝贝推着霍雨浩的轮椅，转身就出了房间。徐九九和维娜面面相觑，一时间都有些说不出话来。良久，维娜才苦笑一声，说：“我原本以为霍雨浩就很难缠了，没想到他们这位唐门大师兄却更加的难缠。他显然是觉得我们没有拿出诚意了。”徐九九也是脸色难看，看向维娜道：“维娜妹妹，我知道在你们背后有本体宗的支持，但你也应该明白，相比我们，日月帝国更加忌惮的也是本体宗。如果他们真要有所行动的话，你们本体宗就是第一个目标，然后才是史莱克学院，最后才会轮到我们。我们先交心吧，你看如何？”维娜微微颔首，说：“好吧，小妹也就不藏着掖着了。我们这次前来，同样也不只是参赛，还肩负着其他使命。”贝贝推着霍雨浩走在明月酒店的楼道里，无奈地摇摇头，说：“这两位狡猾的公主殿下呀，什么都不想付出，却想要拉我们上战车，果然是好算盘啊！可我们有什么？我们代表的是唐门，并不是史莱克学院。别说他们的具体部署不知道，就连学院方面的部署，咱们也不知道。但我们胜在目标小，又有你在，真想要走，日月帝国拿我们也没什么办法。这一汪浑水，我们还是不趟为妙。”霍雨浩苦笑道：“如果下场比赛我们输了，目标就会小得多。可一旦我们赢了，那么无论日月帝国是否将我们当成目标，那圣灵教却是绝不会放过我们的。”贝贝点了点头，说：“现在很多事情还看不清楚，他们比咱们急。等下一轮比赛结束后，一切就都明朗了。至少有一点我们是可以肯定的，日月帝国就算要对我们动手，也不会在名都之中。